张丽，25岁，吉林人，北京经贸职业学院大专，航空专业。台上的各位老板，台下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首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张丽，今年25周岁，来自于黑龙江。可能从小怀抱一个非常蓝天的梦想，所以上大学我依然选择了空乘专业。然而在毕业之前呢，在我身上发生了一点小小的事故，导致我跟空姐这个代名词失之交臂。但是我并没有气馁，毕业之后一直在北京发展，从事的都是客户支持与售后服务相关的工作。但是这次可能是想寻找一个自我突破，所以来到非你莫属，想应聘一份公关销售相关的工作。可能对我自己来说也是一种挑战，因为我对这个岗位没有任何工作经验，对这个行业了解的也并不是很多，但我相信只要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会做到最好。谢谢。好，欢迎张丽。好，邵主任。哎，你好张丽。学的是航空服务专业。对。为什么没做空姐？因为在毕业的前一年的那个暑假，在家发生了一个车祸，身上留了2块疤痕。明显吗？挺明显的，可能在这个灯光下看不太出来。这儿有一个疤，就影响当空姐吗？对，因为空姐面试的第一关，其中有一条规定就是身体的裸露部位不能有明显疤痕。这是哪年的事儿？07年7月份，我记得是。07年7月、对。那到现在4年的时间了，这4年在干嘛？毕业之后一直在北京工作，跟 EK 也是阿联酋航空公司做一个高端旅客的一个接送机服务。为什么离开？离开可能是跟薪水有关系吧。薪水很低。对，不是很高。多低？2000多块钱。2000多块钱。那你现在要找的是叫公关类的工作？对，我想。你怎么描述公关类的工作是干嘛的？我可能对这个行业并不是特别了解，但我就是想尝试一下，想，因为公关的。在你想象中，这份工作干嘛的？跟人打交道的。比方说，你到了湛卢文化，他们是个图书出版公司。你做公关，你干嘛的？让我们公司出版的书更畅销吧。就是你经常去跑各个书店。不一定是书店，但是可能通过网络或者是通过一些媒体宣传。那这是销售的环节啊。我觉得公关和销售好像划分的也不是特别特别清吧。来吧，各位，没有什么工作的经历，惠普，你在你看过的销售里面，你觉得哪种销售是你希望做的销售？我觉得我最向往的就是不用朝九晚五的坐班儿。不用朝九晚五的坐班儿，你想几点来就几点来，想几点走就几点走。那不是，我觉得，但是销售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在时间上比较。那我给你一种限定，你看你能不能接受？如果这个月从1号数到30号，我给你定10万的业绩。如果你在20号完成了，剩下10天你可以不来上班。但抱歉，如果剩下1周了，你还差了很远很远，那么这天开始，我要求你每天至少9点下班，在客人有时间的时候打电话，你可以接受这种生活吗？没问题啊。OK， 来杨璐，客服一直都在做吗？我觉得你做的挺好的，为什么要转行？然后让自己现在像一个小学生一样在我们面前，什么经验都没有。我想问各位老板，什么阅历都没有，就是客服是一个有前途的职业吗？为什么不是呢？客服是，当然是了，但是他有一个前提限定啊。客服体系一般是在大型的公司里面，大型的客服 call center 中心里面会有比较强的层级概念。对，如果到了一些中小公司，就变成辅助性部门。他想，他可以升上去，但是生长的时候成长路径就不是很明确。假设现在去大公司做客服，还做不做？说实话，可以考虑。但是我觉得，如果让我再重新做客服的话，我肯定不会再从零做起。你不喜欢客服的是什么？我第一份客服他还不能说完全意义上的像你们想那种 call center 那种客服，可能就是说没有一个正点下班的时间，或者说是甚至连可能说严重点连吃口饭的时间都没有。因为当时可是你知道销售更没有吃饭的时间。但是我觉得销售他有动力，你有业绩的提升才有动力，我们是拿死工资的。那我的问题是，你如果选择做公关做销售，你能坚持多久？我觉得只要我喜欢这个行业，这行业对我有吸引力。你现在喜欢哪个行业？对，传媒类的吧。传媒类的还有呢？如果做公关做销售，让你每天都去喝酒，每天都喝得酩酊大醉，没有这样你拿不到业绩的话，你做吗？这个做公关销售不一定非得每天喝酒吧。杨老师，No，不，杨老师，这点我跟你有不同意见、啊。你有可能会碰上。这个有不同意见。也许到他那里没有酒喝，但是到其他的公司，应该是有酒面对的。因为我做销售做了十几年，
这条路我再熟悉不过了。我告诉你，销售是一条不归路。杨老师，这个坚决反对，坚决反对。销售一定是一条不归路，我告诉你。我们不喝酒的，人中人的销售也不喝酒。我们不喝酒的，在美国公司做软件，我做了很多年销售。其实简单一句话，每个公司的 CEO 都是公司最大的销售，所以大家都是不归路。好，这样，来问问题啊！你们老板之间不互相倒苦水玩，那我再问一个问题，你刚才其实说到销售，说销售有成就感，有对你有要求的时候，还挺兴奋的啊。那考验一下，一个很挑战的销售的岗位，比如说卖保险，你觉得你能做吗？你愿意做吗？他也不需要朝九晚五，除了开完晨会，都是自己决定时间。保险我不愿意做。为什么？我不知道是对这行业抵触或者怎么样，因为很多我也经常能收到那种电话销售给我打电话，各种保险公司的，我觉得都特烦，接起来我一听我就想挂。但是有一个问题，大部分销售是从电话沟通开始。来，美霞有什么问题？我觉得他喜欢做一些看起来比较光鲜的行业。说太对，是的，其实这样就说准了，美霞。我问你一个问题，除了公关和销售之外，其他职务你考虑吗？比如说前台。我觉得好像有点屈才。那个你说你，如果是一个很光鲜的前台呢？那个你说你想考虑。姑娘，你听没听说过一句话叫小公司才出大销售？你以为给你装点的，他说是前台，已经不再说销售。是，那这样的话我就要否定他的销售感了。如果他太追求光鲜的话，那我这个作为销售岗位，我有必要去留灯吗？你想，你不要问，这是很关键的问题。所以我有个问题，就是你说你想做销售，我问一下，销售的话，你想今年挣多少钱？明年挣多少钱？我觉得第一年能达到10万，我觉得就已经很满意了。那么你认为光鲜的前台能挣多少钱呢？因为你的目标其实是10万，就直接问他吧。光鲜的前台一个月2-3千块钱，你可以接受吗？普通公司的前台大概是2000-2500左右。所以光鲜的前台应该挣多少？我觉得至少也要5000以上吧。好了，12位，你们的选择会是什么样？请选择。忙碌离开，路飞离开，北京离开，刚刚离开。哇，速度好快啊！其实通过观察，我觉得你的虚荣心蛮强的，你喜欢走前台而并不是想走幕后。例如客服，它是一个比较幕后的与人沟通的工作，你竟然说你喜欢跟人打交道，那么客服又不适合，证明你充分的显示出你是喜欢在光鲜亮丽的舞台上跟人家去交流。好，打个比方，你去了惠普公司当一位所谓的光鲜亮丽的前台，刚好美霞的公司要拍个电视剧需要你这样角色，你会不会离职？周老师，那我都会离职。真的，我觉得这个两个没大有可比，差别太大了。但是不一样哦，因为惠普给他的是一份工作，美霞可能给他的只是一个活。其实回答这个问题，回答这个问题。我觉得既然是活，应该是可以兼职的吧。哦，你现在不要把所有的东西都拿到。上上，不过周老师，我觉得99%的女人都会选择去拍个戏。女人爱美没有错。我想跟张丽或其他年轻的想当公关能说两句话好不好？公关除了当然也他有光鲜亮丽的一面，但公关对于公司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一个公关要了解公司到底的企业文化和他的需求，和他心中要很笃定，不只是说我有亲和力就能当公关。好吧，所以张丽有一点是我还觉得我还蛮喜欢的，张丽不掩饰自己的虚荣心，也不掩饰自己的超级现实主义。当我们问到那个光鲜和那个出镜的机会，他马上想到的不是 A 和 B， 而是把它拧固在一起。看来并不是这个职业本身的厌倦，而是对于这个职业发展空间今天有了一个重新的定位。商务拓展类的和销售类的，你更喜欢哪一块？哦，不好意思，一个商务拓展市场部，商务拓展，另一个是销售，一个扛压力，另一个不扛，你更喜欢是哪一块？我对这个商务拓展不是很了解，不好意思。就是和别人谈合作的，哦，就是拿你们公司最坏的资源去换最好资源，别人最好的资源就要拓展。那可能这个更有挑战性吧？不是，一个是有压力，挣的钱会更多；一个是没那么大压力，然后挣的钱会中间的这个位置。我会选择压力大的，收入高的。哦，谢谢。好了，三位，现在到了你们决定去留的时候了。如果你们仍然留下，主动权将转移到张丽的手中，请选择。
被吓了一跳，随后离开。只有世纪佳缘的刘贵甫先生留了下来，但是事实上，他对从事一份不光鲜的销售工作兴趣不大。但是你留下来了，我们大家就要谈钱不伤感情。以上说一下职位，惠普，销售我们的 VIP 猎婚产品。VIP 的婚恋产品。对，就是帮助一些在事业上比较成功的白领、金领们，帮他们去寻找另一半，属于人工服务，需要销售。那请问刘总，您能给我多少薪水呢？我们那儿的销售全部是统一价，2500的底薪，不打折也不会高。然后当你做到一定时间内，我们给你的 quota 是一个固定的 quota， 当你能背更高的 quota 的时候，你的底薪会随之升高。quota 就是你的业绩目标啊，对，业绩目标啊。你当你的腾，比如说你能扛9万、10万、11万的时候，你底薪会变成3000、4000，这样一直上升。而且你刚才说过，你一年想挣10万，对吧？好，我手下有50%的员工，年薪是可以过10万的，所以你可以成为那50%。但是我要丑话说在前面，可能你进来我要亲自带你，我会把你打落凡尘。我什么风光都不会有，但是你一定可以在家人面前风光，可以在朋友面前风光。好，有什么问题？但我想知道这个提成是怎么提的？提成点我们是开放式提成，从6.4%到12%，根据你的业绩完成率进行分阶段进行提成，你明白吧？还有问题吗？没了。好的，15秒钟的思考，然后告诉我们，世纪佳缘的这份工作你是接受？还是不接受？思考。你没有选择，可以放弃。我选择接受。